最近很火的寿司冰箱当然少不了我啦，最近不是在减肥吗，冰箱里自然少不了低卡低脂的一些好喝的饮料，那我们就开始吧。一个就是最近很火的这个生茶，特别适合减脂的人，我看大部分的博主推荐的都是那个大瓶装的，但其实这个牌子它的这个生茶是有分口味的，你们可以搜一下你们当地的那个外卖有没有这个牌子的生茶，然后多买几种这种小瓶的，每个味道买一瓶先回来喝喝看，每个味道好喝你再去入它的大瓶。我的话就是买了三个味道，红色瓶子这个喝起来它虽然上面写的是绿茶，但是它喝起来就是有点红茶的感觉，浓郁一点，然后整个喝下来我觉得这个白色瓶子的口感是最好的，又有绿茶的那个味道，然后就很清爽，然后带一点点甘甜，三种全部都是零卡零糖的，就喝起来完全没有负担。也可以拿这个茶去自己 DIY 一个奶茶，就是安全健康。安得利的乌龙茶，凡是减肥的人应该都很爱喝。我也是看很多人会拿它去 DIY 奶茶啊什么的。这个的话就是属于茶味比较重的。给你们分享一个低脂家庭版奶茶，直接用这个乌龙茶加上奇亚籽，继续，然后再加上燕麦奶，就是一个自制版的低脂奶茶。自己在家的话也可以动手做，然后就是咖啡类的，我真的是因为特别爱喝咖啡，然后自己还花了好几万块钱买了一个咖啡机。有的时候懒嘛，然后天气热就不想动，所以呢这种冷萃就会变成懒人必备，而且它就特别提神醒脑，你下午困的时候啊喝一杯。这三个呢也是我喝下来个人比较推荐的，韩国的有一款那个大袋子的包装的那个美式，对于你爱喝咖啡的人来说它口感就是没有那么的好。这个黑咖的话，不管你是单独加冰加水变成美式，还是加燕麦奶加牛乳变成拿铁，都还不错。这个呢是一个红茶咖啡，其实它这个牌子出了很多个系列，但我个人是觉得这个红茶咖啡是最好喝的，非常非常适合女孩子喝，它是有淡淡的那个红茶味的，你直接拿它加燕麦奶，那个效果出来真的是不比星爸爸差。这个呢我已经喝了很久了，就如果你初次尝试这种冷萃咖啡的话，你可以选这个牌子，它是有分就是配合燕麦或者是牛奶做拿铁的，和单独就是做美式的。燕麦奶我跟你说，我作为一个曾经的咖啡店主，如果说你就是要一款稳的燕麦奶，那你就买咖啡大师的。爱喝拿铁但是减脂期的时候，你就可以用这个燕麦奶代替掉你们的牛奶，就我个人会觉得比加牛奶的口感会更好。那如果你就是爱喝燕麦奶不是为了做咖啡的话，我就比较推荐这个野这个牌子，他们家的燕麦奶的话就是口感很好，但是相比于咖啡大师来说它会偏甜一丢丢，一些适合夏日小酌一杯一些酒类。梅花里的梅子酒还是比较出名的，其实这个梅子酒的话说实话每个品牌的口味真的是因人而异的，晚上睡不着的时候可以小酌两杯。然后就是我自己很喜欢喝的这个奶啤，夏天嘛就有的时候会点烧烤，它这个的话是那种奶味的啤酒，而且它里面是有含益生菌的，这个的话就超级超级适合女生喝。最后一个这个超大罐，它是一个梅子蜂蜜的一个像果酱的，就是非常适合夏天解暑，因为它是酸酸的嘛，然后蜂蜜本身也是对我们身体有好处的，推荐大家可以用来泡生茶喝，但一定要记得多加冰块，它这个口感就是那种酸甜口的，我就很喜欢。这些呢就是我自己冰箱里的一些爱喝的，如果有你感兴趣呢，大家就可以自行去购买，记得对比价格，还有更多想看的记得艾特我。